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安然若风。今天的视频教程，我们来钩这款适合沙滩和空调房的镂空披肩。用到的东西就是毛线还有钩针。这个是我用的毛线，它是一个棉混的，一卷是50克，我用了大概是6卷。然后它是一个微凸眼，大概相当于4股6股。钩针呢，我用的这支是4毫米的钩针。另外，新手建议准备2个别针，用来标记每行的第一针。那这个披肩呢，因为它钩好以后很大，我这地方空间有限，所以我这边教程我们就只来录一个小样，重点是把它这个花样讲解清楚。那这个花样其实非常简单，你看我敢带这么长的指甲来钩就知道了。那我们先开始起头，起头的方法跟平常还是一样的，右手握住线头，左手3根手指，右手把毛线从手指后面绕过来，压住前面这节毛线，压在下面的部分给它拉过来，拉过来以后从下面穿回来，把穿回来这部分给它抽出来，钩针穿过来拉紧，头就起好了。那现在呢，我们要钩辫子针。这个辫子针呢，它是我们斗篷，就是披肩下缘的宽度，那其实就是它长的那一边的长度。我们要满足的针数呢是4的倍数加1，我最后是钩了241针。那辫针的钩法呢是钩针钩住毛线，穿过钩针上的环，这就是一个辫子针；钩针钩住毛线，穿过钩针上的环，2个辫子针；钩针钩住毛线，穿过钩针上的环，3个辫子针。就这样钩到你满意的长度，要满足4的倍数加1，然后我再回来讲我们下一行怎么做。这辫子针钩完，因为我只钩一个小样，所以我只钩了21针。那真正那个披肩呢，我是钩了241针的。这辫子针呢是我们的基础行，它不算第一行。现在我们要钩我们的第一行。那我们看钩针上这个环圆都不算1针，钩针下来这2条线组成一个像 V 字一样的形状，这是我们的第一针。我们要跳过第一针，从第2针开始每针钩一个中长针。中长针钩法是钩针绕线，我们从第2针 V 字穿过去，把线钩回来，钩针上有3个环，钩住线穿过全部3个环。那这就是我们钩的第一针。新手的话呢，建议我们拿别针把我们每行的第一针标记出来，防止你之后转回来找不到它。那接下来也是一样，我们要在每个辫子针上钩一个中长针。中长针还是钩针绕线，我们到下一针，钩针从 V 字下面穿过去，把线钩回来，钩针有3个环，钩住线穿过全部3个环。还是一样，钩针绕线，我们到下一针，钩针从 V 字下面穿过去，把线钩回来，钩针有3个环，钩住线穿过全部3个环。就这样，我们每针钩一个中长针，把这一行钩完。因为我们开头跳过了1针，所以这一行钩完呢，应该比我们起的辫子针少1针，就它正好是4的倍数。第一行钩完，我们现在来钩第2行。第2行开头一个辫子针，然后转过来。这个刚钩的辫子针呢，它不算1针，我们不要管它，直接来到前一行的第一针。我们看一下，这前一行的第一针，然后这行还是每针钩一个中长针，钩针绕线，我们从第一针 V 字2条线下边穿过去，把线钩回来，然后钩住线穿过钩针上的3个环。那新手还是建议把我们第一针标记出来，我就不标记了。然后接下来也是每针钩一个中长针，钩针从 V 字2条线下边过去，把线钩回来，钩住线穿过钩针上的3个环。就这样，我们每针一个中长针，把第2行钩完。最后一针呢，是我们标记过这一针，我把标记取掉，在最后一针呢，正常的钩一个中长针。之所以标记这一针呢，是怕你回来找不到这一针的位置在哪儿，容易多针或者漏针。那这样我们第2行就钩完了。现在我们来钩第3行。第3行开头先钩4个辫子针，然后转过来。转完之后呢，我们这4个辫针我们是要算成1针的，就等于我们第一针已经钩过了。那我们在第2针的位置再钩一个长长针。长长针钩法是钩针绕2次线，这是1次、2次。然后从第2针 V 字2条线下边穿过去，把线钩回来。钩针上现在有4个环，钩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钩针还剩3个环，钩住线穿过接下来的前2个环，然后钩住线穿过最后2个环。
然后我们钩一个辫子针，跳过一针，在下一针再钩一个长长针，长长针还是钩针绕2次线，然后从下一针中间跳了一针，我要注意跳过这针，到下一针，从 V 字2条线下边穿过去，把线勾回来，勾住线穿过钩针上的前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接下来的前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最后2个环。那这一行的花样就是这样的，我们要钩一个辫子针，然后跳过一针，钩一个长长针，长长针是钩针绕2次线，从 V 字2条线下边过去，把线勾回来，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接下来的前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最后2个环，然后又是一个辫子针，跳过一针，在下一针的位置我们钩长长针，钩针绕2次线，从 V 字2条线下边过去，把线勾回来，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接下来的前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剩下2个环。就这样一个辫子针跳过一针，一个长长针，我们把这一行钩完。只要你的针数没有数错呢，那最后一针呢，你应该正好是一个长长针。接下来呢，我们钩第4行，第4行呢开头4个辫子针，然后转过来，这4个辫子针呢，我们还是要看成一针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跳过这个辫子针，这个长长针，在接下来的这个辫子针上，这个不是辫子针，就在这个洞里头，我们再钩一个长长针。那钩针绕2次线，我们跳过它前面这个洞，到下一个洞里头来钩长长针，钩针从这个洞里穿过去，把线勾回来，钩针上有4个环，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接下来的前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剩下2个环。然后呢，我们钩一个辫子针，然后到下一个这个洞里头再钩一个长长针，钩针绕2次线，我们到接下来这个洞里头，钩针穿过去，把线勾回来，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接下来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最后2个环。那我们就重复这个花样，我们钩一个辫子针，然后到下一个这个一个辫子针下面的洞里头钩一个长长针，长长针还是钩针绕2次线，从洞里穿过去，把线勾回来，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接下来的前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剩下的2个环。就这样重复一个辫子针，然后到下一个洞里钩一个长长针，我们就这样把这一行钩完。看我们这边钩到头，这个开头呢是我们的4个辫子针，我在这4个辫子针跟它前面这针的洞里钩了一个长长针之后呢，我还要在这儿再钩一个辫子针，然后在这4个辫子针的第3个辫子针上，或者你就直接在这个洞里也可以，我们再钩一个长长针。因为你看，就是我们开头，因为我们希望每行的针数是一样的，那这一针跟这一针是一样的，这一针到这一针我们针数是一样的，就是我们这一行第4行总是跟前一行的我们往前的这一针是针数一样的，那等于这一针呢跟它针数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要再加一针跟这一针针数一样，那它最后织出来呢，它的边缘才会对齐。接下来呢，我们钩第5行，开头一个辫子针转过来。第5行要做的呢，就是我们每针钩一个中长针，中长针还记得吧？之前钩过2行了，钩针绕线。那我们刚钩的辫子针不要管它，在前一行第1针的位置，我们钩一个中长针，然后呢，在我们这个辫子针的地方，我们直接在这个洞里钩一个中长针，然后呢，在接下来这个长长针的底儿上钩中长针。那在底儿上钩还是 V 字2条线这样子钩，然后到辫子针，从这个洞里这样子给它钩中长针。那这一行就是这样，我们每针钩一个中长针，把我们第5行钩完。然后我们回到最头上这4个辫子针的时候呢，我们在这个洞里钩一个中长针，就不要再在这个辫子针上再钩了，因为这样的话我们的针数正好是跟之前相同的。然后接下来的第6行跟我们的第2行是完全一样的，开头一个辫子针，
然后转过来，以后呢，每针钩一个中长针。那中长针到现在你已经钩了好几百针了，我就不多讲了。就这样，每针一个中长针，我们把这一行钩完。新手我还是建议我们把每行的第一针标记一下。第6行钩完，那我们现在来钩第7行。第7行开头我们要钩5个辫子针，然后把它转过来。转过来之后呢，这第1针我们就算是已经钩过了，不要再钩了。然后跳过第2针和第3针，在第4针上，我们给它钩一个短针。你看，这是我们第1针已经钩过了，跳过第2针、第3针，在第4针上钩短针。短针方法是钩针从 V 字2条线下边穿过去，把线钩回来。钩针上有2个环，钩住线穿过这2个环。然后呢，我们还要钩5个辫子针。这回呢，我们要跳过接下来的3针，跳过我们接下来的1、2、3，在第4针上钩一个短针。然后从现在开始呢，我们就一直要重复这一部分刚钩的这个部分，我们钩5个辫子针，5，然后跳过3针，1、2、3，在第4针上钩一个短针。接下来也是1、2、3、4、5，跳过接下来的3针，1、2、3，在第4针上钩短针。然后又是5个辫子针，1、2、3、4、5，跳过接下来的3针，1、2、3，在第4针，也就是我这已经是最后一针了，在这一针上钩短针。那你应该还有很长，你就一直重复。那这一行钩完是这样子的，然后接下来我们钩第8行，第8行开头还是5个辫子针，然后转过来。转过来之后呢，我们在刚钩的前一行的这个环里头给它钩一个短针，钩针从这个环里穿过去，把线钩回来，钩住线穿过钩针上的2个环，然后又是5个辫子针，到下一个环里给它钩短针，然后又是5个辫子针，到下一个环里给它钩短针。就这样我们给它钩到头。我们最后这5个辫子针钩完，然后跟最后这个环在一起钩一个短针，那第8行就钩完了。然后第9行开头还是5个辫子针，然后转过来。转过来之后呢，还是我们要在这个环里头钩一个短针，然后接下来就不是5个辫子针了，我们要钩3个辫子针，然后在下一个环里头钩短针，然后又是3个辫子针，在下一个环里钩短针，然后又是3个辫子针，在下一个环里钩短针，3个辫子针。我这已经是最后一个环了，那反正你就一直重复，就是一直钩3个辫子针，然后到下一个环里钩短针，一直钩到最后。那我们这一行也完成了，这是第几行？这是第9行。然后接下来我们钩第10行，开头一个辫子针，然后给它转过来。转过来之后呢，我们还是每针给它，这样我们现在第1针给它钩一个中长针，这样我讲清楚一点。然后接下来呢，在这3个辫针的地方，给它钩3个中长针，钩针从这环里穿过去，把线钩回来，这是一个中长针，然后还是这个环里再钩一个中长针，其实也就跟每针一个中长针是一样的，然后还是这个环里同样钩一个中长针，那就是你看开头钩了一个中长针，然后在这个环里头钩了3个中长针，然后接下来的短针钩一个中长针，然后接下来3个辫子针的洞里钩3个中长针。那我们这一行就是这样，在短针上钩一个中长针，然后在3个辫子针形成的环里钩3个中长针，就这样我们把这一行钩完。然后我们到第10行的最后这个短针，还有后面这5个辫子针的地方，
那我还是在这个短针上给它钩1个中长针，然后在接下来这个环里头钩3个中长针。那我们第10行钩完，我们这个花样其实就已经重复了1次了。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呢，下一行呢就是重复我们的第2行，然后呢再下一行就是重复我们第3行。接下来我们就是不断的重复，从第2行到我们的第10行，一直把这个披肩钩到你满意的长度。那等着你重复到你满意的长度，我们今天这披肩就完成了。